想逃也逃不掉了。我想吃错了，这么好吃，大开心。对呀。哈喽，大家好，今朝老开心啊，因为今朝搿人要带我去吃鸡柳啦，终于可以吃啦。吃完鸡柳，我们还要去看一个话剧哦，我们要去杨浦区哦。今天看话剧的地方就在鸡柳的旁边，天助我也！他想逃也逃不掉了。这个不去不太好了，还是。要到了。可以吧呀？哦，看到了，洗头呀，洗头。我看到大家有留言给我这家，我来瞧瞧看啊。嘎。各种小串应有尽有。哇，东西蛮多的，多点点，都可以。笑死！新鲜出炉，这点10块钱可以哦啊！格子小肉串啊，小时候的那个，好期待啊！2串1吃。真的有小时候的味道啊！这肥酱绝了，好好吃啊！你们推荐的好，来，盐酥鸡来了，好吃这个鸡柳，这次啊，外酥里嫩，非常的嫩，而且炸的刚刚好。这你在干嘛呀？这人，那总啊，你来拍啥屁事啊？哎，吃鸡柳了，哎，快点吃，冷太不好吃了。Hello， 真的是啊，好吃吗？哎呦，终于来吃到了，对吧？答应你的生日啊，真香！哎呀，不讲究，我哪那么讲究啦？快点，这个空的8点多。我不晓得呀，刚刚不好意思。小董，谢谢你帮我拿竹签，他们家的酱绝了。排骨年糕吗？排骨年糕是老板刚上的新品。真的啊？好了，切看。哦，猪肝和小菌干，说是这边没有腥味，特别好吃的。你别说哦，蛮饱的，来的好吃呀，根本停不下来。什么叫搞这个？我也不知道哎。小菌干啥意思啊？小菌干学名即为针，禽类，帮助进行消化的场所和部位。这是什么？那个是猪肝。哦，这个是猪肝。对，这个是猪肝。这个是鸡胗。那个是针。我想吃错了，反正都很好吃啊。我知道它是什么呀？掌中宝，听到咯啦咯啦的声音。我好喜欢你演的那个《琅琊榜》里面的文的。我比较会吃豆豆。不瞒你们说，最近我一直在找好店吃嘛，你看脸都开始圆润了。吃了嘎许多哦！哎，我拔过年糕，我吃了比侬多拔过年糕，不能吃吧？吃不进了。排骨年糕刚好卖完了。这是什么？我女儿画的画。哇！谢谢小朋友的喜欢，和店员合影一张。谢谢你们，拜拜啊，很好吃哎！谢意兴隆，走喽，好好吃，好开心，这么好吃，大开心。对呀，就是小时候的味道耶！今天打卡成功，来看话剧啦，吃饱饱看话剧，拜拜。